能挤进去。阿宝，他就说阿宝，他就来到另外一个 talking 时间，耶！今天呢是花季已经过了一半咯，今天是1 of June 哦，半年了。刚才我们去，我是跳针，很多很好听的 local band， 你最喜欢哪一个 Lorong Boys。 ？Lorong Boys， 我们现在来听听看 Lorong Boys。感觉很，我觉得我不可以做旁边的。我觉得今天是一个很，我们的 language 不好，我们还在学 Chinese。今天是一个很棒的开始 for 6月，你们在 celebrate 了，倒数我即将失去的自由。我给你自由，我给你全部自由。这看自己哦。有没有听到那个观点的声音？猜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我们刚吃了韩国餐。要不要介绍你是谁？我是想一个假名是不是？我是阿曼的星星。星星。